我是小春。大家好，我是江总。大家好，我是燕子。今天是我们认识燕子的第二天了啊。昨天晚上在车上睡怎么样？还可以啊，挺舒服的。跟我们在一起是不是安全感爆棚啊？那必须的，必须爆棚。我们今天早上起来哦，有一个特别大的惊喜啊，就是燕子啊已经给我们准备好这个早饭。你看江总干得不亦乐乎了。我们看一下燕总给我们准备了什么样的好吃的饭菜。是燕总哦给我们准备了一个类似煲仔饭的一个早餐哦，看起来还是很有食欲的。你看江总一个人全部干完了，哦，我的妈，什么味道？行不行？好久没吃过这种广式煲仔饭了， okay, 太美味了。嗯，猛的猛的，好猛好猛，干完了。这就是我们昨天露营的地方哦，这个有很大的挂金帆的地方，因为今天被乌云给遮住了。这里是有个雪山的，叫做南迦巴瓦山啊，然后现在给大家看一下这边的风景。跟燕子的话，两辆车已经下到游客中心这里了。我们打算是往那个博博朗冰川那边走了，但是因为那边太靠近拉萨那边了，我们现在临时决定啊，先往那个卢兰小镇那边走。因为我们发现卢兰小镇那边的话可以捡松茸啊，我们想打算过去那边碰一碰运气，能不能搞到松茸啊。好，停 ，OK。今天我们这边的露营地啊，卢兰小镇，欢迎我们燕子小姐姐，哎，闪亮登场。对，今天咱们这个露营地还满意吗？这边是个小镇啊，然后我们明天安排是什么呢？明天我们直接上山去挖松茸，好吧 ？OK。那我们先准备一下东西，等一下搭天幕。本来今天晚上说准备跟燕子姐姐一起弄饭的，但是江总他那边说了是吧，第一天认识人家，然后他就说他请客带我们三个人一起过来这边飞一把。今天晚上的安排是这样的啊，这个是我的，然后这个是江总的，江总喜欢搞这个啊，然后那个是燕子的啊，燕子说一瓶不够量啊，我们就先试一下量，现在还没上菜哦，等下上菜一下我们试一下燕子的酒量到底在哪里啊。时光机上来了，江总按耐不住开始献殷勤了啊，非得说给人家打一碗，人家说拒绝都拒绝不了。感谢江总。哎呀，感谢辛苦啊，你有吐水。感谢江总的感谢。我在这边啊，我喝完你十亿啊。啊，怕。牛。嗯。